来看看山东媳妇给公婆做的晚饭。哎呀，老嫩了，真的。开饭喽！3块钱买了一点花椒，泡一下水先，放一勺盐，接点清水让它吐沙，再来和上点面，做个千层饼吃。放上酵母粉，温水和面。盖盖醒发着。上回蒸的这个腊肠还挺好吃的，煮上2根，待会儿炒蒜苗。这个水磨年糕还没有吃过，尝一下怎么样？切片儿。这年糕好硬实呀。蒜苗切一下，杆儿跟叶子分开装。腊肠煮好了，捞出来，给它切一下。再把这个年糕煮一下，里面喷点油，不粘。放个30秒，捞出来，放凉水里面冰一下，再调一个油酥，椒盐粉来一点，烧热的油浇上去，搅拌成酸奶状就行了。面也发好了，揉一下，分成2个剂子，这一个太大了，擀成方形的面片。调好的油酥倒上去，给它涂均匀，上下对齐分割一下，再把它们对折一下。分割的时候，后面的这个间隔要比前面的稍微宽一点，这样能把它给包住。边上拽一拽，再把这个口给捏上，再擀一下就行了。打上一层白芝麻，醒发一下，上锅蒸20分钟。现在来炒菜，姜蒜炒一下，煮熟的腊肠煸炒一下，蒜苗梗放进去，给它炒软，放蒜苗叶、松茸鲜，再来一点生抽，翻炒一下就行了。2个鸡蛋下锅炒一下，再来一点火腿肠，翻炒一下，再放点油菜，泡好的年糕，放点生抽、盐、松茸鲜，翻炒均匀就能出锅了。第一次做这个炒年糕，还没这样吃过呢。把花甲的水倒掉，放锅里面，放2片姜，来1勺花雕酒，不用放水，大火煮2分钟，这个口给它煮开就行了。放到蒸鸡蛋的盘子里面，碗里面打3个鸡蛋，放点盐，把这个鸡蛋打散。这个是烧开的热水倒进去，我也是凭感觉到的，再搅拌一下，用蜜漏过滤到这个盘子里面。这边的饼蒸好了，平底锅喷上油，再放进去烙一下，盖上盖子烙个几分钟，再把鸡蛋蒸一下，上面盖个盘子，水开蒸8分钟。这饼看看怎么样了，翻过来，哎呀，火有点大了，背面也烙一下，出锅看看第2张怎么样。哎，这个比刚才那个好。哎呀，哇塞，怎么样？漂亮不？太好了，这馍。看这边，哇塞，哇，全是这种一层一层的。好，快来！好了，妮儿，下来吧，爷爷累了。媳妇吃饭了吧？好。蒸蛋也好了，没有葱花了，撒点韭菜，淋上点生抽，再来点香油。这个鸡蛋蒸的老嫩了，短短的，煮了一个玉米碴子粥。开饭喽！妈妈，哟，这还有海蛙的啊！这是海蛙的，海蛙的，好了，哎呦，叫花甲还叫蛤蜊？来吧，来吧，可以。妈妈这就像布丁一样，好吃是吧？妈妈会哟哟，还会吸溜呢，好吃吗？团团？好吃。用老那话是搅黄。呀，多些成，那叫啥？千层饼是吧？对。妈妈不打吃，妈妈不打吃。哎呦，真好吃。妈妈不这好吃。妈妈。主要是好吃这饼。这啥？
炒年糕。年糕，我咋着看着跟那个鸡腿蘑菇一样？吃了也不孬嘞。就是。这外。